3888 012-001-197-388 传播佛法，救护生命。接下来请收看长老法语。相缠，合理成化，啊，同业相缠呢，是胎生与卵生两种，啊，胎卵实化四生，众生受生的情况，不出这四种，胎生、卵生、实生、化生，啊，而这个同业相缠。合理成化这两句就包含四生的情况。同业相缠说的是胎生跟卵生，啊，胎生卵生都叫做同业相缠，啊，所谓同业就是胎生跟卵生，啊，胎生不但是人，啊，人是胎生，其他的兽类牛马等也是胎生，啊，卵生是禽类，啊，鸟，啊，这些禽类是卵生，胎卵二生，它是由这个相同的业力所感，啊，那么卵生要具备四种缘，胎生要三种缘，啊，所以叫做同业，啊。那么同业彼此相缠缚，被这个业力所缠缚，啊，因此啊，举我们人道的众生来说，我们人受生因为有父缘母缘自己的业缘，就你自己过去生所造的做人的业力成就，该当来接受人的果报，那这个是亲因，自己的业力的亲因，父母交合那是助缘，啊，由父母的助缘跟自己本身的业力相缠缚，由此而得受生，所以人靠这个三种缘而生为人。卵生除掉这三种缘之外要多一个，多什么？暖气。你看这个鸡生出的蛋，假如它不去孵，母鸡不去孵它的话就会坏掉，它没有暖气就会坏掉。母鸡孵蛋用意在哪里呀？要暖气孵它，过了一段时间这个小鸡啊才能从这个蛋里面生出来，啊，所以卵生要四缘，父母自己的业力还要暖气，具备这四种缘才能生为卵生的动物，啊，所以这个叫做同业相缠。合理成化这一句说明这个湿生湿气的湿，实际里面会有众生在哪里生，化是变化而生，实化两种受生的众生呢，啊，他不需要父母，啊，实生他只要有实气，而这实气里面实合他的受生，他的业力成就，
啊，他自己的业缘跟实际配合起来，啊，他就会受伤。所以和指实生，实际里面生的动物，啊，是和，他自己的业力跟这个实际合起来，他就生长起来，啊，他的生命就建立了。那个和字就是指实生，啊，化指化生，化生是离，怎么离呢？离就去心，他旧的境界他讨厌，他升起这种观念，舍掉自己旧的地方，升到新的地方啊，离旧而去新，所以叫做离合离成化啊，合就成就实生，离就建立化生，所以叫做合理成化。那么这个四生受生的情况是这样子啊，化生只要有自己的业缘，自己业力成就了化生，而在这个三界六道里面，天上的天人是化生，他的善业上品实现实善，例如升桃地天、升四天王天，他的上品实善的功力啊，他这个业因成就了，就可以升到天上。而在桃李天或者四天王天，他到那边化身了，这边丢掉这边呢，他到那边化身啊，突然之间发现他的身体啊，不必其他的助缘，所以天上是化身，地狱道是化身啊，造忤逆十恶的大罪死掉了，直接就到地狱啊，那么地狱里面就变化成他的这个犯罪的身体在哪里受苦，所以地狱是化生啊，而其他啊小动物当中有许多是实生啊，人与兽类啊，兽类有许多都是同样是胎生啊，卵是啊，这卵生嘛就具备四缘，这个前面讲过。接下去的经文说，见明设法，明见想成，这两句呀，单越人道来说比较容易明白。什么叫做见明设法呢？见分取于相分啊，叫做见明啊。那么这个世间设法本来无相，可是众生执着了，就有种种的相，啊，明见想成，你这个在光明之中，他见到前面的境界，由他的妄想而成就他受生的因缘。这个话说清楚一点，就是说明人受生的情况。见明色法，明见想成，这两句说明人受生的情况啊，人受生情况怎么样啊？例如这个人他要生在人道的业力成熟了，业因已经满足了，可以投身在人道。他投身在人道的时候是见到父母的因缘而受生，这个情况我们从人死说起。人死的时候第一刹那是落在梦觉无心位，像休克，什么都不知道啊，刚死掉的时候什么都不知道啊，休克跟睡着的情况相同啊啊，等到他醒来了，他这个精神呢已经离开这个身体，离开这个思考者，但是他自己并不知道他离开这个身体。人死掉之后转到中阴身，就是休克之后他醒过来，梦觉五行未过了，这个时间长短不一定，看个人的业力啊，有的时间拖得长，有的很短。等到他醒过来就是中阴身，叫做中阴身。什么叫做中阴身？也叫做中有身，就是前有已灭，就前面的身体已经死掉了，后有未生，后生的身体还没有生，这个中间有个身体
叫做中阴，阴就是五运啊，也就是中游，就是中间有个身体，前游已灭，后游未生的中间有个身体存在，那个叫做中有身。有一部论叫做中有论，专门讲众生死掉之后受生之前的这个中有的情况啊。这个时候人刚死掉了转到中阴身，会发生两种情形。第一种啊，他能看到他的家庭，看到他的家人，跟在生的时候情况完全一样，他自己不知道他死掉，生不认魂死不认尸啊，死掉了他自己不知道啊，但是他看到他的家人呐、啊，例如看他父母兄弟姐妹等等，他就跟他讲话，可是这个家人看不到他呀，他是个中阴身，人家怎么能看到他，看不到他呀，他跟人家讲话人家不理他，不是不理而是见不到，见不到不知道他讲话，所以他就得哎，我跟你讲话你怎么不理我啊，好，你不理我，他一气之下，他当下就会生气，一生气呀、啊、突然之间就变成黑暗，就变成黑暗，暗洞洞的什么都看不到，哦，那个时候很害怕，很怕，一变黑暗他就知道他死掉了，知道他死掉了，那么黑暗摸索什么的东西都看不到啊、那个时候他很苦恼，这个时候做什么，找光的地方，找有光的地方，黑暗暗洞洞的这个很辛苦，他要找有光的地方，如果有一点点光发现，那就他的受生的地方，叫做见明色法啊，那就他受生的地方，这是第一种。另外第二种，死掉之后啊，等到醒过来之后已经落在中阴身，可是在中阴身里面就是黑暗的，死掉就是黑暗，什么看不到，也不知道家庭，也不知道家人，什么都不知道，什么都看不到，也听不到声音，这个时候非常苦恼，那怎么办，唯一的办法找光明，那么找到光明的地方就是他受生的地方，所以世间人往往认为人死掉了怕鬼啊，这是错误的，不必怕，因为一旦死掉了这个世界就不是他的，他见不到这个世界，因为他这个世界的他的缘已经尽了，死掉之后他转到哪一个环境他也不知道，所以他找光明，假如他造的业是人的业，就看到有一线的曙光，一点点光明，那个光明是什么，父母的交合，他的父亲母亲正在交合的时候啊，他看到这个光明，就在光明当中，如果这个中阴是男的啊，他就正父爱母，中阴身如果是女的，他就正母爱父，这种颠倒，所以叫做正颠倒啊，人来受身的时候就是颠倒，所以经文接下去的说的意见神正，同享尘爱，留爱为种，纳享为胎，就是说明这个道理啊。当初来投身的时候就是发现看到父母的那一种的情境啊，那么他的妄想心升起来了，所以叫做啊明见想成，他看到这个有光明的地方，他的父母在交合交沟，那么这个时候他的妄想就升起来，而这个妄想升起来的时候他想的是什么，就是正父爱母，正母爱父这两种情况，那么由此啊他这一念就投胎了，这个念头一动他抢住这个境界啊，他认为抢成了就已经投胎了，投胎的情况会有十种情景发现，见明色法，明见想成啊，人在受身的时候这个中阴身看到一点点光，那个光的地方就是他的父母啊在哪里交合的时候的一点点的光线，在光中发现这种情况啊，
他那个妄想心就升起来了啊，明见想成，看到这个光明中所见到的境界，他的妄想升起这个贪着爱着这种境界，那么因此意见成真，意见成真啊，意见就是指例如男的中阴身看到他的父亲，他讨厌他，因为所以这个不是他所需要的，所以叫做义啊，那么就憎恶他啊，同享尘爱啊，他所同的就是他所期望的，男中阴看到母亲同享成他的爱念，因此憎父爱母，把父推开，那么他强着这个境界，这个时候他就投胎了，就在这一念他就投胎，所以叫做留爱为种啊，那想成他啊、为胎。如果是女的中阴，他看到这个母亲他就憎恶，看到父亲他喜欢，强着这个境界啊，那么由此同享尘爱啊，一样的就是翻过来啊，留爱为种，就是这个爱随流动啊，以此就进入这个母胎里面去，纳祥为胎啊，把这个妄想心一动就纳入母胎之中啊，具备这个受生的胎儿的条件了。这个道理详细有一部经，在大宝积经里面呢、啊、有一会叫做入胎藏会啊，宝积经有120卷啊，49会，这部经里面第56卷第14会佛度难陀，度他的弟弟度难陀的这个说法里面有详细说到人受生的情况，所以这个入胎藏会里面文字是这样写的：若是男者以母生爱，以父生憎；若是女者以父生爱，以母生憎。于过去生所造诸业，而其妄想作邪解心。这是入胎藏会的原文，啊。同时在这个妄想一动入胎的时候啊，会发生有10种情况，10种境界，这个10种不是通通都发，只有一种，一个人投胎的时候他只会产生一种，那么这个种类分为10。第一个观念呢，他这个妄念一动投胎了，他这个时候会觉得啊，外面或者是很热很冷啊，他又找个房子安住，所以这个时候他就想，我跑到房间里面来了，他入胎了，跑到他母亲的母胎里面去，他心里想，我已经进到房间里面来了，免得外面的冷啊热啊这些苦恼，这是第一个妄想，他入胎的时候的第一个妄想，那个妄念一动跑进母胎，他一转念就想，我现在入房间里面来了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啊，他想我现在在上楼梯，这个时候他动念了，哦，这里有个楼房，我现在在上楼梯啊，这是第二种的想法啊。第三种啊，他这个妄念一动，哎，他就想到我现在上这个恒大的宝殿里面来了，进入宫殿。第三种他会想进入宫殿，那么每一种人只有一种了，但是这个类别有这十个。第三种他会想到，他我已经进入宫殿里面来，哦，宫殿里面多漂亮多好，他会动这个念头。第四种呢，他会想我现在很累，我再休息一下，他就跑到床上，他看到是一个床，跑到床上在休息，这是第四。第五种啊，他心里这个时候觉得，哎呀，我得找个地方住啊，否则这个没有地方住怎么行啊？
结果他找到什么？找到一个草庵，草茅的啊房屋。看到一个草茅的房屋，哎呀，我没有地方住啊，草茅的房屋也好啊，他就跑进去了。实际上他是入胎了。第六种更差了，连草茅的房子也没有。他看到一个是什么？是用瘦叶子去盖的临时房屋，瘦叶子去盖的临时房屋。你才看到人家种甘蔗的地方用甘蔗叶子去盖的房屋吗？那就是等于瘦叶子的房屋。他看到一个瘦叶子的房屋，他会觉得外边呢狂风暴雨，哦，外面风很大，雨很大，赶快找个地方就移。什么都没有，只看到一个草叶子的房屋，为了要就移，雨很大，风很大，他只好跑进去了。实际上他是入胎了。第七种啊，他也是觉得这个狂风暴雨情况，赶快要找个地方要藏起来，什么都没有，没有他怎么办呢？看到一个草丛，很多草，哎，他想草里面也可以躲一下呀，既然没有房屋，他跑到那个草堆里面去躲起来，免得被风雨当面吹打，跑到草丛里面去。实际上他是入胎了，这是第七。第八种啊，也是看到狂风暴雨，可是什么东西都没有，只看到很多树木，很多树木，树林呢、啊、他想树林里面总是比较没有那么严重吧，可以抵挡一下，他跑到树林里面去跑到树林里面去，他自己想跑到树林里面去免这个风雨追打，可是实际上他是入胎了，这是第八。第九啊，他觉得什么都没有，外面狂风大雨，连树林草丛都没有，怎么办呢？他看到一个围墙，一个围墙，而围墙下面有个小洞，爬到这个小洞里面去藏起来，在墙下的洞里面藏起来，这个第九种啊。第十种啊，什么都没有，狂风暴雨很难受，他只看到旁边有一个竹篱笆，竹子的篱笆，哎，篱笆下稍微隐藏一下也可以呀、啊。因此他就跑到那个篱笆之下暂时隐藏起来，这是第十种。这十种啊，任何人受伤只有一种啦、啊。为什么会有这些差别呀、啊？前面那几种啊，入房屋、上楼梯、入台电啊，都到好地方，他那种情况没有狂风暴雨，很安宁，他只想找一个地方进去，哎，是个殿堂房屋或者是楼房上楼梯，这种情况是什么？转身在豪富人家，他转身将来出事之后啊，就是那个有钱的家庭很好的，生活很安宁的，将来也许会做大官的，做总统的。他受身的时候看到的境界是这一种，哦，他这种情况啊，他不会觉得苦恼，就是投身那一念，众生都是一样的，都是妄想啊。那么然后转念就是这种情况，然后就跑到母胎里面去，从此之后啊迷迷糊糊了啊。那么在母胎里面，如果他是个转身才是穷人，甚至严重到乞丐，就是后边那几种，连房屋什么草房子都没有，丛林都没有，树林都没有，藏在墙脚下的那个恐怕就是乞丐，乞丐没有饭吃的，讨饭吃的生活很困难的，或者是残废的，或者是世间上种种的苦人这些人呢、啊、他在投身受身的时候，第一念妄想跑进母胎，
就是动这个念头啊，而他自己会觉得外面狂风暴雨很难受很痛苦，所以他来受身的时候就是已经是苦丁了。出世之后啊，就是出世在穷苦的人家，受的很多的苦恼啊，这都是可以看出他将来受身之后的情况。这个谁能知啊？除掉佛之外谁也不知道，只有他自己。他自己也是只是在受身的时候一刹那知道，等到他投胎以后也不知道，也是糊里糊涂过日子啊。所以人来受身的时候啊，各种情况都会有。经里面举出这十种啊，也只是一个大概，可能还有很多种种不同的情况啊，不可能呢、啊、一一都详细论述啊。这是人来投胎的一个颠倒情况。为什么对于胎生讲的那么详细啊？主要对人说法，佛生在人间说法的时候，就是在讲楞严经的时候，在舍卫国也是在人的地方讲，对象注重是人，所以对人的受生情况讲得详细一点。第二种啊，有紧凑的用意，使大家知道受生是这么颠倒，以后要好好修行，希望能够断烦恼了生死，是出苦海，不要再受这种的苦恼了啊，有这种的含义。所以啊，对于人的受生情况说得比较清楚啊。护持中华国际施食协会，邮政划拨，户名社团法人中华国际施食协会，划拨账号50396819，50396819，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205666，012001205666。僧众斋食素食银行慈悲便当，烟供香粉，药供包香，弱势关怀，不食动物。新逢观世音菩萨暨普贤菩萨圣诞，佛教慈悲置业花莲中心清明追思礼主，起见礼拜梁皇宝忏，点灯供水护生药供暨甘露施食消灾超荐祈福法会，恭请法务指导法师共同领众。
日期113年3月27日星期三至3月31日星期日，时间每日上午8点半开始，地点花莲中心，花莲市建国路160号，电话0383116730383116730。0383116730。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留爱为重啊，纳想为胎啊。那么这个接下去说，交媾发生，喜因统业，故有因缘生揭罗难、恶不谈等，就是父母交媾的时候发生这个受伤的情况，父母自己业缘成就，所以啊，由此啊，父母的动作喜因他的相同的业力的众生，叫做喜因同业，以他有缘有怨各种情况啊，需要做他的儿子，那么这个时候他就会啊被喜因而到那种情况之下受生啊，有这个因缘才会有啊受生之后第一个七日叫做揭罗难。揭罗难印度话翻成中国话叫做凝华，凝结的凝华，是花的花啊，就是父亲母亲啊那一滴啊凝华的东西啊，就是他第一七日就是这种东西啊，在母胎里面。第二个七日就叫做恶不谈，也是印度话，翻成中国话叫做泡，兽皮的皮啊，皮字旁一个包子，这个泡啊，泡是什么呢？在母胎里面那个一点凝化，慢慢到了第二七日凝成一个像一个泡泡，像人被火烫伤的长的那个泡泡一样啊，以这个用东西来形容它在母胎里面第二七日是这种情况。第三个七日就叫做逼视，翻成中国话叫做软肉。第三个七日在母胎里面，胎儿像一块软软的肉啊，叫做软肉。第四个七日叫做艰难啊，这个在后边呢十二类三那边都有说到了。艰难翻成中国话叫做硬肉啊，就是到了第四个七日已经一个月了啊，那么这个胎儿啊就是好像一块硬的肉，所以叫做啊劫难，翻成中国话叫做硬肉啊。那么接下去如果细细的分辨嘛，它还有第五个七日啊，叫做行位，五行啊，这个胎儿有个长头的泡泡出来了，长手长脚的泡泡出来了，五行的样子开始在哪里发生变化，将要出来啊。然后到了第六个七日叫做发毛爪齿位，头发毛手爪脚趾的指甲啊，慢慢有一点点样子跑出来啊，像要这个人的形状啊慢慢成立了。到七个七日的时候就叫做聚根位，聚根五根具足了啊，身体的样子完全成为一个人形了，所以在母胎里面经过7749日就像过人形啊。说到这里，如果各位有圆严法师讲义的啊，这个错字我顺便说明，如果有的话自己改。
就是原法师讲义里面讲到这里，讲到这个地方，纳想维台以下他就是解释那个纳想维台交过发生喜因同业故有因缘生皆如来阿不谈等，他解释这一段话的这个注解里面有一个错字经文就是在第562页的这个注解，还是第九卷后边上去第五行，第五行中间有一句叫做痴白二地，痴白二地之内那个地字啊印错了，印成三点水做个带字的字，停字的字，这个字错，印当是三点水做个地，水滴的地痴白二地不是痴白二字，那个字字是错的因为圆印法师的讲义最普遍最多所以我凡是发现有这种情况，我随时都要提出来跟大家报告，那么如果有讲义的把它修改因为这个字错啊，你不知道它是错，就不知道它的什么意思，会搞不清楚，知道它是错是二滴不是二字，问题就解决了，如果是二字莫名其妙不晓得是什么东西，所以一个字错意义完全就不同了，因此之故凡是碰到这一种情况，除掉我没有发现的，我发现的我随时提出来给大家做参考，有的自己改免得看不清楚。按照人的受身在宝积经的入胎藏会里面呢说得非常非常清楚，他说这个人受身38个7日就满了，就出世，所以应当平常说10月怀胎呀，那是包含从投胎的那个不管是月底哪一天或者是出生的最后哪一个月，把它算成10月，实际上不用10个月只有38个7日就满足他住胎的时间就要出世所以我们可以知道只看经文就明白释迦牟尼佛真是一切智人，真是一切智人，2000-3000年前没有科学仪器什么都没有，凭他修正的境界，他能把人在母胎里面经过38个7日经过的情况说得非常清楚，就在入胎藏会他没有仪器他怎么会知道呢？可见他是一切智人，他有天眼，他有他心了了分明这个众生受身的情况，因此佛才叫做一切智人没有一方不知道的无论大小世出世间一切办法通通了了分明，因此之故他是一切智人刚才说的人受身的情况大致如此有一个疑问顺便在这里说明，刚才说的人受身中阴身如果是男的那么就是正父爱母，女的正母爱父有人就会想，如果是这样子的话，男人死掉了他的中阴身还是男的吗？女人死掉了她的中阴身还是女的吗？是不是这样子？如果真的是这样子的话，男的永久是男的，弄回脾气女的永久是女的，不是这样。那么不是这样子，男女之间他会改变，什么时候改变呢？两种情况，我都是看经里面说出来的，不是我自己想的两种情况。第一种情况刚死的时候，刚死断气入于梦觉无心位，什么都不知道，糊里糊涂，等到他醒过来的时候就是中阴身，第一种是在这个时候改变。假如男的要变成女的醒过来就是女的中阴身，如果女的要变成男的醒过来就变成男的中阴身，男女改变就是刚死
梦觉无心位醒过来转入中阴身的时候就会改变，啊，这是第一种的改变方式。第二种啊，是在投身的时候改变，例如他是男人，男人死掉了，死掉的时候他还是个男的中阴身，他会想到跟在世的时候相同，是个男的，啊，但是等到他姻缘成熟要转身了，可是他转身应当要变成女的，那么因此啊，他最后要投身的时候，看到他的父母在交合的情况的时候，那个时候就是最后一个中阴身改变了，这个时候他就会改变。假如是男的又变成女的，这个时候他就会变成，突然之间看到那个境界呀，他会啊爱父憎母。男的变成女的就会变成爱父憎母，啊，如果是女的要变成男的，他就是爱母憎父，啊，就是在临江要投胎的时候发生变化。临江要投胎的时候发生变化，啊，男中阴如果要变成女的，就在那一刹那，他生的妄想就发生变化，啊，那么男女之间改变情况可能是这样。这是人又转身为人，或者是过道其他过道的人转身为人情况如此。假如转身到其他过道，那是临时在定，不可能一说得很清楚，这是一个第一个疑问，说清楚了哦，男女会改变的，不是说是男的永久男的，女的永久女的，不会劈起了面环肉啊，没有这个事情，不可能不改变，会改变啊，那改变怎么改变，就是看你自己的业力，看你自己的业力，如果需要改变他就会改变的。第二个怀疑呀，会发生有一种情况，我们看高僧传神僧传里面有很多这种情形，这个影儿要出世了，才看到一个老和尚或者是大和尚跑进他的家里去，啊，举例说像明朝末的四大师之一的寒山大师，他要出世的时候，他的父亲呢，就看到一个出家人往他的前门进去，啊，一直往后边的房间跑，那么他的父亲就跟住看，哎，怎么有个出家人来呀？怎么跑得那么快呀？他的父亲还赶不上，哎，等到他跑到这个门间，哎，小孩子已经生下来了，哇哇斗地了，那是。要出世的时候，这个要转身的这个老比丘他跑来转受生，那么这样子就好像这个十月份他还没有他的事啊，怎么会有这种情况啊？这是特殊的，刚才讲的是常例平常人的受生情况就是这个样子，而特殊情况像高僧大德，因为他不会颠倒，他没有这一念，他没有颠倒，他不必去一开头就跑到母胎里面去，那他为什么有这种情况呢？那么这个胎儿怎么样能够保持下来呢？会由他过去多生跟他啊有恩的这个啊鬼神呢，啊，跟这个大师有恩的鬼神，就这个大师过去生曾救助他帮助他，他现在在鬼道啊，或者在神道，那么他需要报恩，为了要报这个大师的恩，他会先到母胎里面去帮他保持住这个胎儿，就是跑进这个胎儿的境界里面去替他啊长养这个胎儿，等到胎儿将要出世了，这个保胎的鬼神呢退下来，那么老和尚的精神呢就跑进去了，两个人同时交换，而且呀，在我们凡情是完全没有办法明白的，在这个圣哲的境界里面经常有这种情况，要出世他才来，
跑进去就出事了。啊，那么那是因为有帮他保胎的这个鬼神啊，扶持住他的胎儿长大，才有这种情况。即寒山大师为例，其他很多高僧大德往往都是以这种情形受封。而如果是他有特殊的功力啊，也有不同的境界啊，比较少见的，例如唐朝的圆泽禅师，高僧传里面叫做圆观，圆观就是圆泽。圆泽禅师他因为想要压制他的这个转生的因缘，他的母胎胎儿在母亲里面呢三年了，三年都不会生啊。那么因为这个圆泽禅师跟李元很要好啊，两个人相约要去朝峨眉山啊。那么在李元的意思必定要走水路，他不愿意走陆路，经过这个京都的地方长安洛阳会见到那些熟人，因为他要来找官做，所以他不愿意。而圆泽禅师他是不愿意走水路，走水路会见到他的业障，他会没有办法压住啊，因此他要走陆路。可是拗不过李元，李元一定要走水路，他只好随顺了走水路。所以结果在中途啊，快完了船停下来的时候，就看到一个女人大腹便便啊，在哪里吸水。这个时候圆泽禅师看到就流泪了，说我不愿意来，就是这种情况啊。那李元说，我们在路上看到这种大肚子的不晓得多少了，你们怎么不流泪，就看到他就流泪啊，原因在哪里啊？他说你不知道，这个女人她已经怀胎三年，因为我不来不能受生啊。今天我见到了这个业力，定业难移呀，没有办法逃了，必定要转生。那么就交代他说，你三天以后来看我，我以一笑为凭啊。那么他就作画了，死掉了，原则死掉了，死掉就转生了。怀胎三年的就生下来了，那家人姓王，王一世的王啊。他生下来之后啊，第三天李元去看他，果然呢、啊、抱出来一看，一笑啊，表示他的真意。那么因此李元跟这个王家说明啊圆泽禅师的情况，然后要王家帮他啊后事，就是这个老禅师圆泽禅师的丧葬会通通由王家负责啊。后来他们约定是十三年后在杭州的天竺寺见面，那么后来他真的赴约啊。那么因此啊，有人就中间造出一段的假历史来，认为因为从他受生的王家到天竺寺距离很远啊，他认为不可能十三年后小孩子能跑到那个地方，他就造说是他到王家受生一个月又死掉了，死掉又转生到天竺寺什么地方啊，然后又受生了啊。那么把这个中间的历史自己改造，实际上不是这样的啊。所以我认为啊，这个圆泽禅师，我认为他是二国圣者，二国已经证二国，他要凭他的定功，想要超出这个二国的一生的受生因缘。二国叫做一来啊，再来人间一次就可以证三国乃至证四国。那么他必定想要用他的定功压住这个受生的一生，他想要证三国。他以他的定功，如果他证三国的话，他就不必再转生了，他就可以不去了，那就胎死腹中了啊。可是他的业力难逃，定业不能移啊，非去不可，结果他受生了。那么受生之后就是第三国，这一生过了之后他就第三国，自然而然就是第三国。第三国不来了，那么第三国圣者纵然十三岁小孩子要来天竺寺没有难事，凭他的神力没有难事。
而且他在天竺寺见到李渊，他还一句话说：“你是个凡情啊，有凡情所染呐、啊，你不能太接近我。”假如他不是圣人，他讲这个话做什么？所以，我的看法，他虽然不说，我认为圆泽禅师必定是个二国圣者，他只剩下一生。只剩下一生啊，他如果能够凭他的定力把他压下来，他就可以超过去啊。因此之故啊，所以结果他还是转身的那一生生下来以后，他就是第三国啊。那么必定他是不迷的，因为他三天就能以一笑见李渊呢。假如他会迷的话，我相信那个时候他讲话也可以啊，但是他讲话就会变成鬼怪啊，会啊、恐怕有问题，所以他不能讲话，只是以笑为凭。你看过普通一般小孩子三天会笑吗？啊，顶多是啊肚子饿了会哭而已啊。那么像这种情况呢是特殊的，啊、哦，所以说这个佛法真是不可思议啊，啊，那么这是说到众生受身的情况，胎卵石化随其所应，啊，卵为响声。胎因情由时以何感化以理应，他把前面的话重述一遍。胎卵石化四生当中，随众生的所造的业所感，就印着这种的因缘而受生。卵由想而成啊，雄名上风，私名下风之类啊。胎是因情而由，就是这个男女之情啊，由此啊生起这个和后代啊。时就是以实际活感化啊，气就万性啊，力而能相应得到受生。情想和理更相变异，这一句话特别注意啊，这一句话说明前面所说的不是死板的，活动的，随时都会发生变化啊，在四身里面随时会发生变化啊，不一定是死板就是如此。怎么发生变化呀？由你的业力，由众生的业力，业力就会发生变化，生在人间天上啊，或者是三恶道，种种都会临时发生变化，所以根相变异啊。所有受业逐其飞尘，所有接受过去所造的业力感受的果报，逐就是随逐以他的业力飞往上升，生在人间天上。属于非堕落在三恶道地狱恶鬼出生，那就叫做尘。一是因缘众生相续，有这个因缘，三界六道众生就这样子轮回相续，没有间断。说明这一段道理，众生相续啊，在佛的用意啊，最希望众生能够好好的修学佛法，断烦恼了生死，免至再受这个三界六道轮回之苦啊。还有一点呢，你看这一段文，可以知道这个文法好的简直没有话讲。说这些话里面没有一点点谎的成分，懂吗？懂吗？说这些话里面没有一点点谎的成分，干干净净，文字好的简直是无话可说。啊，假如不是佛说话，哪里有那么干净啊？我们世间众生讲话都是乱七八糟的，啊，尤其这个性别观念呢、啊，众生凡夫差不多都有这种分别心。你不相信？你看看那些世间一般人，尤其那些做出工的，他们一天到晚嘴里讲的话，总不离这个性别，总不离这个生殖器。乱七八糟，为什么？这是众生啊，受生是轮回的业缘的根本呢。众生怎么样轮回上师？他这一念不断嘛，这一念不断，永久就要轮回啊。所以这一部经它主要就是要教众生呢、啊，断除这一念的烦恼啊，要从这一念的根本烦恼把它断除掉，才有办法了生死。假如这个性别观念都没有办法断除的话，生死难了，超不出去
啊，别说是要了生死了，连生死界天无色界天也要断掉这个念头。假如有这个念头啊，如果没有办法把它压服住的话，生不了这个世界无世界啊。今天简单就把众生相续讲过了，下次讲业果相续啊。在网络先进的时代，人人追求视觉上的冲击，不少人会分享与宠物互动的影片。这天我也登上了网络，即将表演的是一场喂食秀，而我即将成为饲料，被一只巨蟒把玩。眼前的巨大利齿是我最后的记忆。透过大师傅的接引，我来到了天堂，这里有许许多多不同遭遇的同伴，因为这里的慈祥安和，大家都过得很开心，而且这里的一切似乎都是真的，是真正属于我们的天堂哦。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礼拜药师宝忏，恭请慧信法师领众，日期3月24日星期日，时间上午9点半，联络电话06271-6616，06271-6616或06271-6612，06271-6612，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现场备有消灾超荐牌位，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清明孝亲报恩，佛教慈悲置业高雄分会举办祭祖超荐普施法会，恭请湛山法师、湛江法师、湛同法师主法，日期4月21日星期日，时间上午9点，地点高雄分会中山书坊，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法会设有各项功德主项目，欢迎提前来电登记，洽询电话07221-2323，07221-2323，或07282-0278，07282-0278。佛教中山书坊法会直播 ，FB 佛教中山书坊。